企业家呢，就是我自己理解呢，就企业家，就是你别把自己，因为为什么我不在乎别人说什么？因为我本来形象就不好，对吧？你爱说什么说什么，对吧？所以你写个什么负面，我都根本不，你爱说什么说什么，对吧？就是说，因为你要是企业家，你变成一个真实的人的时候，其实你就不怕这些负面了，对吧？因为你把自己弄得很高大上的话，负面一来的话，你就战战兢兢的，对吧？其实这个是我理解企业家的三个点，说一个就是这个，你要承担风险跟机遇，对吧？这个第二个就是怎么对失败，对你自己的失败，对别人的失败，对吧？这个自己的失败都是自己，你这第三个就是真的就是这个，我刚说完我忘了，这个小程序里，抖乐乎视频。